欢迎您订阅加拿大中文国际频道，您的订阅是对我们最好的支持。如果您有需要了解的问题和有关加拿大的新闻，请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5月26日，蒙特利尔市政府宣布，位于圣莱奥纳区的2座大型购物中心将被拆除并重建为一个全新的住宅社区，总计规划7000套住房单位、商业空间以及一个大型新公园。这个地块位于让塔隆街和朗格利大道交汇处，面积相当于25个足球场，目前是城市中一个明显的热岛效应区域。市政府表示，希望将这一带转型为一个促进步行、自行车出行、社会多元和宜居环境的现代化新社区。开发商 JUP-MACH 计划在整个项目中建设1300套社会与社区住房，提供家庭住宅、一所小学以及图书馆、演艺厅等一系列公共设施。整个开发计划预计耗时15年，总投资达到35亿加元，分为7个阶段进行。第一阶段将建设5座住宅大楼，共提供1000个住房单位，其中包含250个学生用的社会与社区住房单位。此外，还将兴建一个文化中心，包括图书馆和可容纳观众的剧场，围绕一个位于未来地铁站旁的公共广场展开。这个广场将配有地下停车场和购物空间。根据政府审批情况，项目还将在蓝线朗格利地铁延伸站 Angelia Blue Line 建成后，直接在地铁站上方建设2栋高层建筑。开发商还强调要推广所谓的轻交通方式，也就是鼓励步行和骑行，在住宅、商铺与公共空间之间设置人行通道和自行车道。目标是让居民从社区一端走到地铁站不超过8分钟，为减缓城市热岛效应。项目将种植1000棵树木，同时建设绿色屋顶线性公园和城市步道。线性公园将与博瓦西让米洛自然区相连，并延伸至菲利克斯勒克公园，恢复曾经的莫尔森西绿廊。开发商 MACH 集团副总裁丹尼尔·阿布尔表示，这是大蒙特利尔地区近年来规模最大的综合开发项目。我们的核心理念是以人为本的城市规划，要为逐渐衰退的城区注入新的生命。过去几年，蒙特利尔市持续推进东区的振兴计划，重点支持可持续再工业化、绿色企业与社会创新项目。5月26日，阿尔伯塔省斯旺希尔斯 Swan Hills 社区面临野火逼近的风险，官方警告，如果风向在今天中午发生变化，整个镇区可能被迫紧急撤离。这场不受控制的森林大火始于该镇以北约8公里，靠近33号公路以西7公里的位置，截至目前已蔓延至16平方公里。当局在周日晚间发布了撤离预警，提醒斯旺希尔斯的居民随时做好撤离准备。虽然暂时还不需要立即撤离，但由于预计风势将会转向，火势有可能在星期一迅速逼近，居民被建议提前准备3天的生活用品和重要文件，以便在紧急情况下可以迅速离开。目前，阿尔伯塔省已经调派资源支援地方消防，包括配备夜视系统的直升机，以增强夜间灭火能力。除了斯旺希尔斯、黄头县 Yellowhead County 的部分地区也发布了新的山火警报。这个警报涉及汉廷 Hinton 东南方向，靠近梅克尔 Merkel 西侧和罗布 Rob 西南约16公里的位置，那里的野火也已经失控。截至周日晚间，面积约为4平方公里。省级灭火资源同样被派往现场，协助地方消防队保护受威胁的建筑物。所有最新的撤离信息和官方指引，可以在阿尔伯塔省紧急事务网站上找到。加拿大邮政的劳资谈判再度紧张升级，全国超过55000名邮政员工已经从上周五开始采取行动，目前实行的是全国范围内的加班禁令。这场行动是过去6个月内加拿大邮政面临的第2次大规模劳资纠纷。上一次全国大罢工发生在去年11月和12月，持续了32天，当时正值假期高峰，导致数百万封邮件与包裹延迟，最终在联邦政府介入下才得以结束。
这一次虽然没有全面罢工，但加班禁令已开始对邮政服务造成影响。尤其是包裹投递方面，加拿大邮政承认，截至上周末，他们的包裹投递量相比去年同期已经下降了50%，而且还在持续下滑。谈判的症结依旧集中在几个关键问题上，包括工资调整、短期病假计划、周末派送安排以及人力配置。加拿大邮政方面希望引入兼职员工来负责周末送货，以降低成本。但工会坚决反对，认为这会削弱现有员工的加班机会和工作保障。工会表示，他们已经向联邦调解员和邮政公司提交了一份全面、务实、可行的回应方案，涵盖所有未解决的核心议题。他们希望加拿大邮政能在本周内尽快回应。与此同时，加拿大邮政方面也表达了希望尽快达成协议的立场，并强调这场不确定性对业务冲击巨大，而对整个加拿大经济的影响更为严重。除了眼前的劳资纷争，加拿大邮政正面临更深层的结构性危机。最近一份由联邦政府委托的报告指出，加拿大邮政已经实际上破产，必须尽快进行结构性改革，例如逐步取消每日住宅投递服务。报告直言，加拿大邮政正处在生存危机中，如果不立即采取循序渐进的改革措施，财务状况将继续恶化。加拿大时间明天中午，查尔斯3世国王将抵达首都渥太华，展开为期2天的访问。这次访问是应加拿大总理的正式邀请，国王将亲自为第45届国会揭幕，并发表王座演讲。这是自1977年以来，加拿大首次由在位君主亲自宣读王座演讲。就在几天前，查尔斯国王刚刚在伦敦出席加拿大之家建成100周年纪念活动。加拿大驻英高级专员拉尔夫·古迪尔当时也在现场。他今天接受采访时回忆，自己早在1977年就曾见证伊丽莎白女王在参议院发表演讲，那场面庄严而难忘。古迪尔说，作为联邦国家的象征，君主亲自揭幕议会，是对加拿大民主制度、自由传统和国家主权的最高肯定。当时所有下议院议员只能站在参议院门口观看，空间狭小，但气氛热烈。至于这次王座演讲的具体内容，古迪尔表示并不知情。他强调，演讲主要是政府的施政宣言，但国王也有权在其中加入个人感言。他认为这将在当前全球政治和经济动荡之际，传达重要的稳定与团结信息。古迪尔还提到，加拿大与英国早已在脱欧后签署自由贸易协议，99个百分点的市场准入已经达成，目前只剩下一些最棘手的问题尚待解决。他指出，双方在关键矿产、人工智能、数字经济和科技创新等领域合作空间巨大，应当好好把握。谈到加英关系，他表示，在美加关系日益紧张的背景下，加拿大有必要进一步巩固与英法等盟国的战略伙伴关系。他认为，这不仅体现在经贸领域，也包括安全、情报和地缘政治层面的合作。回顾历史，1957年，女王伊丽莎白2世曾为加拿大揭幕国会并发表王座演讲。第一次演讲还开创性地通过电视向全国直播，那也是加拿大历史上的首次来源。CBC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新闻，您的订阅、点赞以及评论都是我们做出更多更好节目的动力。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